Su-8650热风枪，3种升温模式满足各种使用需要，结合创新的独立线控手柄操作更方便、更实用。大功率纯铜变压器，1300瓦输出稳定，无双涡流风机，静音耐用，贴片电路板。插拔式接线端子设计，线路规划整齐美观，独特的 EX10X 温度设置和 EX5X 风量设置，实现温度风量快速设置，温度范围100到500度，风量范围1到200。4组记忆通道，分别预设储存4组温度风量。创新的独立拔插式线控风枪手柄，为后期的风枪手柄更新和配件更换提供便利。手柄按键可同步调用，预设主机4个记忆通道，手柄上还具有一键冷风功能，实时操作简单方便。预设柔和、常规、高速3种升温模式，适用更多的使用场景。创新的手柄大托架，自带不锈钢的风嘴收纳插拔盒，可以整齐收纳风嘴，即在使用过程中高温状态下快速更换风嘴，不需要其他辅助工具。休眠座前后方向可调，同时也可以改装成双工位大托架。主机的侧面自带硅胶收纳条，可以整齐收纳风举以及手柄拆装和双工位改装工具，满足更多工作选择需求。大屏数显实时显示设置温度、实时温度与风量，4组储存记忆参数。标配4个直风、2个旋风、2个斜风，配合一体式出风口手柄，满足各种使用需求。8650热风枪还具有磁感休眠功能、大风量冷却功能、温度转换功能、冷风设定功能、温度校准功能。